而说起胡静呢，是凭借一张极具东方韵味的长相呢，在不少的古装戏当中呢，给大家留下了很加深刻的印象。不过呢，在2008年结婚之后呢，她为了家庭搁置了事业，直到4年后才正式复出。虽说近年来呢作品不多，但是胡静说了，能平衡好这个事业和家庭，自己已经非常成功了。虽然年轻四十，但胡静依旧有着一颗随性无比的少女心。就拿这次接拍《巴黎假期》来说，因为角色吸引她，她就可以二话不说，动力十足，直冲法国。因为我可以变成一个特别女人的女人啊，然后还可以去巴黎，还可以学华尔兹，还可以学法语。和大多数女人一样，胡静不仅喜欢浪漫体验，还十分重视家庭。2008年，胡静和相恋两年的马来西亚富商朱兆祥喜结连理，婚后也选择定居在马来西亚。结婚一年之后，胡静就升格当了妈妈。为了能够多陪伴孩子，胡静暂时放弃了演艺事业，而这一放就放了4年。我觉得有的时候是计划不如变化快吧。2012年，胡静复出拍戏，但投入演戏的同时平衡家庭和事业一度让她犯了难。好在如今胡静已经成功跨过了这道坎了。去马来西亚就变成一个家庭主妇，然后回到中国就变成一个事业女性，然后在两种精神分裂当中来回的游走，我觉得挺好的。虽然胡静因为儿子的成长放弃了很多，但她却坦言自己绝对是个不折不扣的虎妈。我觉得儿子一定要让他独立，对，一定要给他摔打，他们适应环境能力是非常强的。而如今在胡静虎妈式的教育之下，儿子也已经成为真正的小男子汉了。出门的时候还给我挑鞋子，哪双鞋搭配，然后他自己说他挑的挺准。娱乐新天地北京采访报道。